民进党哦，选举足牛的啦，选举哦足侪撇风的，啊，结果治国怎么样呢？治国无半步嘛，两岸关系僵局在那里，就要找方法去解决啊。民党不是哦，他是在修理在野党，专门修理国民党嘛，修理国民党抹黑抹红戴帽子。那国民党几个县市首长为了观光客，为了两岸生机找出路嘛，自己的观光客自己救，结果去大陆之后，民党一样嘛，就是老部署嘛，抹红抹黑，就说国民党卖台被统战，这是解决问题的方法吗？哎，拜托，芝麻不是在选举呢，选举结束足久的啊呢，人家人民是在看你执政党如何去解决两岸的问题嘛，没有嘛，啊，结果还是在用选战的伎俩来操作，那你怎么不去骂陈菊？陈菊在办港湾论坛的时候说要去大陆，那些城市他要亲自带团去，赖清德多次讲他欢迎陆客来台啊，也要讲说台南的私募鱼弃座哦，不是统战哦，啊，统战结果拢林佳李贵在讲诶，啊，还有包括王定宇啊、吴秉睿这些人的讲法，这些人的讲法其实都停留在选战期间呐。人民期待你民党拿出问题出来诶。蔡英文八月的时候跟记者查询，他说两岸没有特效药，两岸只需要一个老实的答案，答案是什么？不是你否定的耶，就像你的海基会董事长田宏茂讲的那四个字讲不出口诶。就干单嘛，九二共识嘛。如果你民党上层结构政治没办法，两岸的政治没办法互动的话，你如何去维持在政治冷，经济要维持热嘛？民间的经济文化可以持续交流嘛？那你要找出方法出来啊！你不能只有批判国民党嘛？国民党九二共识你要抛弃掉可以嘛？你只要搭桥铺路出来啊！你的桥在哪里？没桥嘛，行不出来嘛。所以观光客会上街啦，它有扩散效果哎。接下来饭店啦、旅游业啦、医美啦，这些还有运输。接下来如果这些失业的话，你下个月失业率会不会上调？林权上个礼拜在立法院施政报告，他讲了一句话了：好，政府有责任照顾，政府有责任跟义务让人民受到照顾啊！啊，这些人民观光客失业的这些人，难道不是你的人民吗？所以哦，政府哦，不要废话一大堆了，也不要再选举操弄了，赶快提出一个实质的办法，解决两岸的僵局了。民进党这个政党啊，执政了以后啊，从来没有以天下苍生为念，你知道，因为这些在这边批评、在这边攻击的，因为他们太多位置可以分了嘛。你去看看这个新潮流系哦，为了这个分位置，这每天段宜康在攻击人家这个庄攻击人家到处放火，就是为了他新潮流要抢位置啊！你们当然是有很多位置可抢，国营事业有很多肥缺在等着你们。可是，一般的老百姓要怎么办呢？我们的政府没有把人民放在心上，相对的，只有他养的这些狗，我讲的难听一点，在看到人家吃不到葡萄说葡萄酸嘛。今天就是你们没有材料去促进观光了嘛。我上次节目里面就讲过，你说鸡蛋不可以放在同一个篮子里，马政府时期从来也没有把鸡蛋放在同一个篮子里啊。那么多的观光客，各国的观光客都在同时增加。今天民进党最可笑的一件事是什么？最可笑的一件事就是既要讲台独，又把这个台独的资本建立在对方的善意之上。你不是希望一天到晚希望对方给你善意吗？这是我看过最可笑的台独法。我建议这些批评国民党的这些这个什么到大陆去招揽这个观光客这些县市首长这些绿营的人哦，你们真的有本事有骨气，你就说哎呀，我们从来不靠你大陆的观光客施舍。我告诉你，请蔡英文就开始推动台湾共和国嘛，对不对？这绝对不会卖台嘛。台湾共和国一旦成立以后，你这些蓝营的地方县市首长，你如果再到大陆去这个招揽观光客，到其他的敌国去招揽观光客，就以卖台论处，就以叛国罪论处嘛，好不好？我们就这样做嘛。你不要只会吃不到葡萄说葡萄酸，我真的彻底看不起你们这些践踏人民的政客。